没谈过恋爱的女孩子，身上 95% 有三个特征，想藏也藏不住。一般没谈过恋爱的女生可能在自己朋友面前很外向，话比较多，但是到了男生面前就完全是另外一种表现，话很少，说句话还会脸红。如果不小心和自己喜欢的男生对视的话，还会直接把视线转过去，打招呼的时候也不敢直视对方的眼睛。稍微聪明一点的男生就能看得出来，这样的女生没谈过恋爱。通常我们身边没有谈过恋爱的女生，性格大多数很豪放，讲话也很幽默，以至于最后和喜欢的男生变成了好哥们。若你身边有这样的女生，一定要珍惜哟。一般没谈过恋爱的女生做事都很独立，能够自己解决问题的，绝对不麻烦他人。由于没有谈过恋爱，没体会过被异性照顾和疼爱的感觉，因此自己照顾自己的能力强，比如提醒你上楼、拧开瓶盖、自己换水桶、踩死蟑螂等女汉子的行为，